Hello, my friend. Hello. Hello. What? Huh?多么痛的领悟，你曾是我的全部，只是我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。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。诶，这不好吗？来，等一下，给第一个毛是把伞放在里面啊。慢点，慢点。嘿嘿。帮我拿一下，抓紧了，好的。打住我！好的。哎呀，我的个老天呀！你会练瑜伽？哎呀，我的个乖乖呀，下腰100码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咪呀，还能下大叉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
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干啥呀？干啥？干啥？来来来，不行，我来帮你背。哎呀！大儿子，你这写作业这姿势也太低了，这以后这眼睛不得近视吗？抬起来点儿。看，有飞碟！来呀来呀来呀来来来！